怪怪，这里面还有一个。哇，这个被我一碰就缩回去了，这个也差一点缩回去。这是两口子吧，一起握杀，搞什么？现在天气热了，这个发财蟹也出来了。这种螃蟹一般都生长在那个泥巴里面，海边上特别少。就这样的螃蟹都可以生吃，就这一个半个的我也不能吃它，它也不握杀，给它放这儿吧。要是多了我就给它带回去了。一般撑的都是这样的洞口，但是这边是泥滩，泥和沙子在一起的，肯定就不是撑的了。这是个海豆芽，这么小还，这还拽断了，太不好意思，让它自己长吧。能不能看见那个月亮贝那个舌头还露在外面？它没完全握进去。这个这么小，看那个舌头挺大，这种小的就不要了，小的肉不大。这还是一个蛏子，我以为是个月亮贝。哎，这扒开以后，看见它那个鼻子往回跑了，这个应该不大，让它出来看一下吧。发现它不抓又不太好意思。哎，不会跑了吧？不能吧？啊，在这儿看，你看这个鼻子，这个就这么大，没想到这么小，给它放水里吧。你看蛏王小时候都这么胖，丢水里吧。这个根都是已经断了的这个模样，风大的话，这种海葵的话。一吹的话都吹断了，这里面这个黄都吹破了，都出来了一半，这里面全是沙了，有点吃起来的话有点麻烦。这个模样的都还是活的，它这个花的话还在有水分，就是活的。这么大个头的话，要是握在沙里面，你抓的时候都老费劲了，跑得特别快。这个得带着，这也是一个猫眼螺，我都看见它了。哇，这个肉好白呀，哦，不是好黄啊。这个壳多脆啊，一碰就碎了。就一个吗？这个头挺好，不大不小。这个也是。现在你要是想抓这种月亮贝的话，可以抓个小半桶。有好多人都不愿意抓这个了。这东西越多了吧？抓点够吃的就行了，抓多了带回去也是浪费。现在这种造型的特别多，底下都是那个小泥螺，这个握的挺深啊。现在这个泥螺的话都没有壳，就是一个小肉团，特别多了，这样的都是。其实这种泥螺的话特别好吃，直接用开水一烫，凉拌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个不大，你看这些都是，看见它想捡，特别多。你看这些，就像一个毛毛虫一样，都是这种黄泥螺。捡一些大的吧，天热了都出来了这个泥螺。这个派大星这个颜色的话，它就不是活的了。一般褪了色的就是时间长了，这种触须也看不见了。但是这个还挺完整的，也没坏。我带着它吧。这个毛蛤都要握进去了，这个特别小，这么小的毛蛤也是握杀，给它放进去吧，太小了这个。这条鱼已经给这个小螺吃了，都晒得起皮了。你看它身边这么多这个小螺，它们就闻着这个鱼的味道就爬过来了。这些小螺也是吃肉的，这个螺好像不能吃的，这个就叫那个织纹螺是吧？
看这个样也不好吃，倒是吃的这条鱼的挺新鲜的，味道特别新鲜的。现在这种小的墨鱼骨都没人要了，其实这个小的也特别好，只是一个整的断开了，这个也没坏，它要是晒的时间长了就粉了就不好了。这一片全都是那个花甲，很多都是带肉的，它有一些的话被那个风吹上来，那个肉全吹掉了，但这个多数都是有肉的，实心的，这样的都是有肉的，多数的都是带肉。你看这边这是多少？这个昨天晚上风大，这海边现在是成片成片的，这也吃不了呀。这回头捡一些吧，够吃就行了。剩下那个等那个涨潮，不知道能不能再带回海里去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咱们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大海也开始涨潮了，我是大庆啊。喜欢赶海的朋友记得关注我，帮忙点个赞，谢谢你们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了。